天子恋上前朝宠妃，欲盖弥彰皇家丑闻，吴后君王社稷难保，千里寻子暗遭毒手，大明危在旦夕，乾坤谁来逆转？2015年，苏州电视书厂开年巨献，长篇弹词《逆缘奇恩》，上海评弹团张派传人毛新玲和书坛玉女周慧联袂弹唱。平台你这个参考平台资的朋友，给大家嗨。看你收看今朝的少州电视市场，那么今朝正开始牛队啊！首先呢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多看电视市场，健康常开，健康长寿。那么从今朝开始，你也播出最新录制的上片台词《日语奇恩》。这部书呢，主要讲的是明朝正德8年的辰光，天子呢辣冷宫里向碰着30难妃在西斋四角，春风雨云，真宫显得之高呢，气得不得了，一连夜。杀吞毒，那么幸亏呢，襄阳、襄州母子呢平安回到山东来讲。正德16年，继任美妃，大明江山同业，侪是因为呢天子无黑，正德皇帝废复山东行在亲生儿子，那么大家能寻着女主乾坤呢？我不交代着，再讲下去，大家听诗人没精致，先听欣赏第一位冷宫金衣与上海平台的国家级演员。张炮首人马新玲和UCT演员周慧联袂合作。正德8年，正德皇帝元龙西凤到扬州，看见个最白姑娘叫李凤姬，40佳人。皇帝非常欢喜，一夜夫妻下来，派人接礼到北京，封立贵妃娘娘。万万想不到，李凤姬进京的路上，美貌丰腭，上宾者，路过居庸关，疾病身亡。好说到北京，正德皇帝非常悲伤。一方面，关着我李凤姬偷受暗杖，终将闷闷不乐，煞费不思。现在入了乾清宫，尚需堕胎。唉，凤姬呀，凤姬万岁！一哈的，我那事实是我旁边委员人答应，阿为他拒出一个，砰！对白过来一口，哦哟，气昏么啦的，落得来啥个女人，蛮哈里个男人一样。啥人自家的心腹他给王放，一个他给西隆皇帝为当了的，调子第2声抬下去杀。但是这个他给不说的，一来心腹用拐子，这个他给做事体要拐着里边拐着，南到东里到东，南到西里到西，一群蹲在旁边眼睛死黑。打个比方。来客上水，待遇都过来了。反正青土台，来这对主人边浪向，一名晓得来猪狗牛排肉送上来，反正青用手，肩胛一起衣裳的来披上来，晓得来浪着。于是把口水辰光上，不当心头。一夜离亚武林上来需要的擦蔬菜，你谁晓得的？更主要的是啥？玲珑，我口中罗里个美人，我用不着开口。大辰光离湘北发动脑筋，当你弄到身边。你想，皇帝好色，可写出来专门到皇帝家人女朋友，皇帝哪不要欢喜？杀么不杀里，古今红墙了，面孔必白，都是他带的奴才，是西龙神功，该当何万错？哦哟，皇帝背面孔子，但是第2声的三套给来着面孔走势，不落到举下来，可绿举撵着，真叫王放啊哈你，发上次皇帝的心腹。历代皇帝出代忠心，
而且皇帝的脾气你是了如指掌，特别讨皇帝欢喜。所以可以讲一声，于是乎他是王法，但你心情开心，皇帝也不介意。哦哟，今朝一家面对，不能再进开心着，百米公子，还是拍马屁，大上来歇息。这个万岁，奴婢看您闷闷不乐，这愁感上身呐、您乃一国之君，这闷坏了龙体，谁人担当得起呀？凤姬放歌，怎不令人伤心啊？哟，万岁，那凤娘娘她是没有福分，故而死在了半途之上，又不是万岁之过，何必耿耿于怀，闷闷不乐呢？你可最想凤姬放歌，神功少爷之也。哟，万岁，这正宫刘娘娘还有3宫6院72妃3000粉黛，难道就没有一位娘娘比得上那凤姐娘娘吗？嘿，王法，本人不明白难登情上。刚那个的女人尤其刚那个真宫，嘿，下不落。真宫娘娘做这个地位高，皇亲国戚娘的神能，实干了进宫才是真宫。那个面孔没标志，学问相当不错，但是人不灵，气量小。更主要的，我带你5不共同的语言，8年夫妻下来，分养个1儿半女。不孝于三，父后为他。我皇帝一国之君，我5不孝辈，这个为当了得。我讲回来了，我皇帝3宫6院72嫔妃3000粉黛，我得是到8个宫里去，真宫要吃醋个。跟你吃点啥子？大丈夫3400户做大菜，我是皇帝的身份，我应当的。皇宫里向自家的女人，我倘是不起，我犯谁个呀？这个叫浪费资源呀！那么眼睛们是，你讲这的女人呢？嫔妃登班是上来新鲜的让谁买哈个？你家一上，我一特这样。王法万岁。王与3宫6院，哪一个是神宫的罪也？哟，万岁，您那是情人眼里出西施，现在眼里只有凤姐娘娘一个。哎呦，我看看这些娘娘个个都好啊。休想无言了，你。哎呦，马屁拍不进啊，拍不进不见王法。对皇帝妈妈皇帝啊，你自家出尽鱼龙戏凤，而且在我了皇宫里向与每这个上户已经形成在，咁还是拍马屁。哦哟，妹妹姐，但是我讲出来搿档上户，将来不了真宫娘娘晓得，我就不是对关。咁么不讲，自家还拍马屁的机会，让皇帝考我的机会，我不讲啊。破地上与皇帝当了长夜，你真宫不顾侬呐！讲这个万岁，其实宫里美人有的是，就是令万岁见不到啊。皇宫里向有美人，我倒是记不上。咦，小子，我皇帝7辈子没啥子，一日到夜那些女人，我哪会记不上？王法万岁。美人谁的好处？这美人就在冷宫。哈讲子，冷宫啊，冷宫我去过了，那上行阿拉去过。大见冷宫阴暗潮湿，一个味道臭血血的。那么我去的辰光，我为了想，只要有标志的女人，我一道圣旨放里出来。嘿嘿，哪想得到？把这几口口扎扎面孔，马马虎虎。冷宫之中，
哪来什么家人哦？哎呦，万岁呀、这个冷宫可不是长巷那边的冷宫啊！这个冷宫建在御园之中，是正宫娘娘她私底下建造的。那长巷那边的都是姿色平常的，貌美如花的，可都藏在这个园中之园的冷宫之内，就是为了防着您啊！帮我，嘿嘿，真公啊，不要帮我。那水头再高明，我与新夫人当天的清清爽爽、明明白白。其实这个，你帮我当天清爽，可么真公啊？要试试看。你看得再难好，我只要看中，不客气。今朝我是要打得来死家。王法，万岁，既然如此。你可能眼领神功，秦皇能过一则。哎呦，万岁，真是求之不得呀！万岁，您走好，看仔细啦。王法门前临楼，皇帝跟那白玉两个人出奇庆功，花家郎对草出征。罢了吧。咦，奇怪。老王不在，该打高山松松叠叠，规命高大的工匠走家，落得来啥个冷宫啊？王法，万岁，这冷宫谁得好去？哎呀，万岁，您甭着急呀，过了假山洞，您就知道啦。啊，高山洞？哎，我皇帝为住高山洞。哎呀，为此看美人的，得也走一走吧。啊，对，为此看美人，非要讲高山洞，狗洞啊要走一去。皇帝接过起人，啪，龙袍一撩，身体挨到，忙正高山洞里缩落一走，两个尾一走，发现了喏，你看门前一个耳洞门，上边块边4个字：地狱堕天。两扇门，一手关了上，一手虚以来。皇帝轻手轻脚过来，门廊向打牢，嘎啊！门推开一口，哎呦，这个里向还算只好友的。但我皇帝的御花园不能相提并论。我皇帝的御花园奇花异草，吐露芬芳，这个里向花草树木凋零不开。咁皇帝想喝了茶，但我没啥个关系。定要紧上，定要紧阿有标致的姑娘。你看门前一个房间结关，4间纱厢插门前是条走廊，这个里向大概就是关美人家。让我去看，过来上纱厢插，哎呀，当中往两边看，当中往两边看，万一乱脱这部房间眼眼的要标致姑娘了。啥个？把到头上第一间一间挨过来，把到第一间房间的门口，走你的这个里向不知还有人，有人的时候，我不知还能够中意。巧了，你看，门三是关了上，分上手，掀开一条缝，皇帝啪吹上去，门缝缝里钻进去一口，哎呦，看不着，啥地看不着？这个里向的美人，不美，德国人不美的，不要，这个德国人是瘦得来皮包骨头的皮得了骨头了，这个德国人特殊还不灵的，所以现在这样改肥要有个海头，改到啥个尺寸，改到那个皮得了骨头上真难看，像苦力这个一张。第一张房间，第二张房间，门缝缝里钻进去，皇帝一吓得来，说啥？这个里向的姑娘到第一张房间前巧背对背。第一张房间里向
哎呀，个姑娘，德国人睡得一塌糊涂。这个一只房间里向的姑娘，哎呦，嘎嘎张张。首先最王那个一只，搿哪吃得消？皇帝想不落。哎，八月啊，你吃官司呀？郎宫里吃官司呢，装得这样的。啥个路的呢？其实有原因。第一只房间里姑娘18岁，东城。当日郎公一世终身随了郎宫里向坏特子，吃不落，困不上，日家一场不睡时长。而第二只房间姑娘小了，刚刚13岁，真宫娘娘身不比个，面孔标致，越来越漂亮。真宫娘娘口口实讲标致，非要把了皇帝看中，当日郎公。得知郎公里里蛮小，真公的脾气不来，那真公身边的辰光要打要骂，得知郎公里不人打，不有人骂，一日三顿有人送得来，吃得落，困得着，吃吃困困，嘎嘎装装装出来着。皇帝想，这个两才不要。第三只房间门缝缝里钻进去一看，哎，这个人才。啥体看见个白云，坐那个台子门前，面带金子，辣浪画眉毛。白云只看得见个身头，那个身头，不长不瘦，气气真好。那画眉毛，看面孔们，才从金子里看出。哎呦，这个啥体锅子里。女人两只米缸子才标志的，一只锅子里，一只牛袋里。牛袋里看上去比较文气，锅子里看上去比较切。哎呦，安达小看这个，别亮别听标志，眉毛画得蛮漂亮。哎呀，哎呦，可惜着。那是可惜着，面孔上三娃邻居，三娃啥个邻居？三娃两张眼胡子，但是你个眼胡子不是看别人，看自家实干的，做出三多个妹子啊！别，其实皇帝啊，这个姑娘不是端起眼，画眉毛带着金子近，看近的么子，那不对啊，要对个。对呀，不中意。再掉一张房间。一只一只看下来，看至6-7只房间，皇帝倒是看得干净火辣来。带王芳看看王芳，我的外看难晓得，我欢喜那样子的女人来欣赏，不得来像做实这个，有看中的要去讲里，一家看不中。哼，为得乾清宫收那个骨头。其实皇帝啊。搿里向两个美人没必要去干。皇帝的心里想，一直辣浪牵见李凤姐，脑子里向李凤姐的印象深不过，所以别人看出来，带李凤姐来比较，才觉得开胃。爸爸，吓得个浪，啪，龙巴一撩，不住身体，刚刚要想追，叮咚，哈。皇帝倒是听见这个琴声，两只脚为哭不开的。哎呀，这只妖精操得好，这只妖精的声音真可以讲一声，叫高闻稀拍。精神不与天
谁定能生？他一出呀人，人工有天的提升的神儿一同艰难，是此的家人真美的，我要看一看他生来非下时候言，哎呀，搿只要紧好，郎公有侬一个女人，当下郎公背有凄凉心情，那精神当中全部反映出来的。要紧好，生命上学问好，面孔他是标志，可是什么伤心？可心智的精神，腾腾腾腾腾腾过来，打门去。下不了，第二口人才看得见，一口的门关得紧，等等收下来，非得收下来，而且错开。搿守门的质量好，喜欢不改，站在丈夫上，生意们为了出来，新娘那着，不可信不信？哎，有了，门关了啦，窗中关有的。窗还关脱要门上个，谁讲啊？千岁的窗户个老去张张口，一个球子对过来，对到后头，郎公的窗开得比较高，皇帝呢人上，吹上去真好。哎，你听啊，这个声音啊，随了窗户个了，啊，对吹上去对里向一口。看得皇帝人问哎，这个呀，开得妻子登时哎，他的灵魂儿飞上了南天门，带给他牺牲上下尽守本，不是之分，为非的人好也是把一的故事演漂亮，不个女人火场火出来个标志，不稀奇个。那海里去烤苞米，一把米一烤烤下来了，有结棍的，行样子。搿老们吃纸板，二老们来磨皮，你看啊，不是之分，天然之美。秦始皇吃嘎，随便啥么子，侪是秦始皇吃嘎。哎，别讲不一样，那个吃两只好么子，羊上无秦始都是好，高的也巨，米大在啊对。哎，呀，奇怪噻。像此人
相识。哎呀，搿张面孔我看见过啊！啥人我讲啊？说得来，分看见过。他是看见过，这样种标致姑娘来在了我身边，不可能了2公里。哎呀，分看见过，那张面孔怎样说？哦，想起来着，天下世界搿人像人真的是有。哎呀，搿张面孔像一个人，再像不有才。他与风起，生来也不言能，无是东抱一谋生。哎呀，搿张面孔大李凤姐生得来一时一样，皇帝外头看得呢，看得来眼睛要发啥一啥，定洋洋，头上顶了里了浪忙们，一言不发。那么里向的美人到底啥人呢？不是马贵子啊，事实无耻，马上大家是以为晓得的。此人姓梅花的梅，叫梅无用，山东才女，相国千金。但是辣南宫里向整8年，心酸得紧。现在一曲眼睛，南宫有车无门，也辣思念双亲，天之家乡子。
那里向的老哭，外头个皇帝呢，看得来两张眼睛杀人分杀一杀，为啥？张破眼睛一杀，老部鸡一闭啊！哎呀，表侄啊，漂亮啊！咦，但是现在老哭着，哎呀，想不到个。哭的是比刚刚还要漂亮，哭漂亮嘛，真的漂亮噻！来几个，外头两个明星爬出来，还有啥哭出乌拉出来？没个，侪是小嘻嘻出来的。为啥？小标志哭难看，你想不到，这个姑娘，哎呀，哭哈标志，真的标志。那么皇帝啊，你拉做啥？你拉推口，忘记脱着。推口没法研究的呀，激动呀，心不是劲，里向可以上哭啊，你外头追上妙啊！里向美妃呀，不意思是对抬起来的长头跟水一口。哎呀，是一个男人。那却这男人了，不是他给，哎呀，他给不忠守的呀！你看，这个人忠守来得个啥？那不是男人，显得是男人会受得了。皇上
能力起来，忙正自家的上背笼里向。那么二来子，个头名是啥天是干什？没哈别想呀，不想为哈口头一些，一想打他的，得了啥然后上个张子白玉有点上白笼，我们大家有实在，啥天有点上白笼，搿点上白笼怕啥用上？那现在不用上，从前辰光都用上，搿个里向抗压要紧么子？啥个么子？所以这浪向要拎出来搭个么子，扛了个上白笼里个。好像现在不在，现在在吹水个了，轻易吃就家的在了。从前辰光，上白笼每个人家侪有个，免费都到上白笼里，皇帝呢推过个章子，因此看得见，面孔看不见个，我心里想难过啊。心里想一难过，加了地上想当当两条，不晓得哪加两条来了，嘎，门开，打出来个人，啥人？宫女打扮，此人先贤，30人，口水蓝公的50开外年纪，为人哈，大家真经里在海里啥？在海里寻妈妈的，听见男人声音这。真宫娘娘私底下介绍个郎公，有男人进来为了得了。门一开，人分出来，声音起来。俺在啥人家啊？那个死人，那眼睛戳哈在那啊？那啥了呢啊？啥了啊？你不要那个，你可知道万岁来了？万岁呀！那搞啥？万岁来啦！皇帝啊！是啊！哎呀，那么好，啥苦老太子？晓得皇帝为了得了，邀请过来啵，双膝跪下，磕头拜山。皇帝呢？皇帝叫气出头皮啊，出生出世到现在，不了别人啥说了不对，我4年了眼睛戳瞎了，第一趟从来没个。第二次别人杀，我皇帝为了得了，但是今朝那不努力杀。啥体不努力杀呀？封建时代个皇帝，你不要看皇帝，皇帝也讲道理个呀。不主宰不宰，不晓得我皇帝，晓得我皇帝举下来磕头就娘子。再说，爱达郎公不是我来个场合，我错理不错个呀。所以皇帝交代一声，我无意当中来，不许坠楼风声，坠楼风声跟杀不仁。请妈妈答应皇帝大赐王房，为归乾清宫。大赐乾清宫那是刚年来过去，啥体没人看中在，拿起弄得来。郎宫里向的女人3个女外人，我皇帝大总统虽然一个女外人，不等大雅之堂，不弄得来，心里也是难过。那么哪办哪弄得来法子呢？各位来夫就要何一位介绍？真的皇帝了郎公把免费的知识清单，说急于想马上1万里，那么哩，但是通过啥个办法，拿免费从郎公里向弄出来呢？请大家继续关注《牛语奇人》第2回，再会。